哦，熊猫车，胖达也来了，恶魔也到了，黄金捍卫者都来了，那我们要开始了，一起嗨抓，好嗨抓。看会不会呢，首度呢有路人甲乙丙丁击败车队呢，加油了。好，目前呢我们可以看到呢，一出赛之后呢，在我们这一张呢，我们冰山极速的这张赛道当中呢，哇，困困在第一。好，现在呢 L3 赛道当中，哦，好，有困住了一个恶魔，不错，至少有赚到了。好，那跟大家报告一下，在哪一个频道？我们在 S3 频道，在 S3 频道。那如果呢，想要参加呢我们神人道具赛的朋友，请搜寻呢小魔女蒂亚 GM， 请搜寻小魔女蒂亚 GM。那么呢，在每一次开房当中呢，我们会让车队呢先行进房之后，那会告诉大家密码。那今天会不会有竞速赛呢？应该会，应该，因为呢。有四支职业队的选手，等一下呢都会来到呢我们比赛的现场，跟大家呢来一起同乐。乱世武士加油了，看看呢有没有机会呢击败车队呢。哇，这个挤得漂亮，哇，莫瑞的这个海洋刚刚呢在冰山级做这个利用磁铁呢做这个推挤呢，推得相当的漂亮哦，是值得呢拿来当做教材的。召集所有漂亮的面孔，召集所有远见的人，市场呢都是呢由我们车队呢所领先，取得呢我们最后的胜利。接着呢我们要邀请到的下一个车队呢是我们 PTTOB 车队，由呢我们跑跑卡丁车的名人小乙，哇，以及呢上周呢在我们全国精英赛呢终于在道具赛拿下冠军的厚厚铁人何德芬所领军的，哦，不简单哦这一组。